享贺岁，欢乐祥瑞。旺狗旺旺，事业兴旺。旺狗打滚，财源滚滚。旺狗高跳，吉星高照。旺狗撒花，如意平安。旺狗祈福，阖家幸福。祝大家鼠年大吉大利。认识一下我们两位导师，我们的传道导师萨苏老师，欢迎您。我们的解惑导师管健老师，欢迎您。感谢我们的同学们哈，在这个喜庆的日子里给我们引出了今天的主题字，也是我们今年的这个年的名字。今年什么年啊？哎，狗年。狗我们大家知道哈，是十二生肖里面大家非常喜欢的一种属相。那现在要问问我们的同学们，你们都属什么？我属狗狗。你别什么年就属什么，你真的属狗狗吗？我真的属狗狗。你在美国就属狗狗吗？我在美国也属狗狗，我在世界上都属狗狗。来，你呢，贾浩？我是属龙，因为我是龙的传人。哎，浩哥，你既然属龙，怎么不叫贾龙，叫贾浩啊？贾浩子。真的龙，知道吧？行，像我呢，属牛的就非常的勤劳贤惠，不跟他一样，老爱 diss 别人。对，而且牛是属于那种很憨厚的，对，贤妻良母。我属蛇，所以我是 S 神仙。你是 S 神仙。踏朗是来自这个泰国哈，那么在泰国你的属相跟这个中国是一样吗？一样，但是到中国以后或者泰国的华人他才知道有属相。哦，对，都是外来的。那你们那儿有属大象的吗？没有，我们那儿大象是神物，但不是属性。哦，不是属相。不是属相。欧盟西呢？我属咩咩，属羊。属羊。对，谁我谁都不惹，但是谁敢给我斗气，一定会后悔的。我在美国是属泰迪的，我在英国是属萨摩耶的，我在泰国是属金毛的，那我在中国是属狗的。啊，真的也是属狗，真的也是属狗的。啊，大家好。这个马月今年本命年马上就36岁了，然后中美呢24岁啊，刚好差一个轮回。我们两位老师呢？老师属什么？我跟太郎一样属蛇。啊，所以你也很婀娜多姿，很 S 型。那萨苏老师呢？我属狗的。哪种狗？我要是在这儿，总不能是二哈吧，是吧？来，我们可以来分享一下哈，我们属狗的这个同学，还有我们的导师，都是一个什么样的性格呢？我要说，我是外露型的，跟藏獒一样，然后，凶猛的那种骄傲啊，然后你惹我这样可不行，因为我是在武当山学过武术的，你是藏獒一样的那种个性，对，不好惹。我不像他像藏獒那么的凶猛啊，我觉得女孩子就是要可爱一点嘛。我是像泰迪熊一样可爱的，哦，嘻嘻嘻，可爱的狗狗哈，最招男生喜欢的那一类女朋友类型的泰迪狗狗。这是大家说起属相是特别喜欢的哈，现场呢有很多这个小朋友和我们的观众朋友们也都是属狗的，你有没有一个自己的定位或者是特别喜欢的这样一种狗呢？我喜欢金毛，就特别的温顺，还特别的听话，然后呢，特别好看。可以对金毛有感情哈。嗯，今天我准备了甲骨文的狗。甲骨文的狗，加了点装饰啊。啊，加了点装饰，要不然我不认识了呢。这一家装饰穿上夹克了，这其实就是没有下面这个毛，尾巴也没有这么长，没有眼睛，没有耳朵，没有牙齿，就是这个样。哦，那你给它加的够多的。这我是属狗的。哎呀，你是正宗的，我看出来了。那你觉得你的性格跟哪一种狗狗很像呢？我没有那个，我没有觉得我觉得很像哪只狗，但是我的同学们都说我非常像二哈。好像这不就是萨苏老师口中的二哈吗？我觉得我的性格比较像萨摩耶。萨摩耶是什么样的一个性格？非常的活泼，但是又非常的乖巧，然后很可爱。好的，刚才我们同学们给我们分享了这么多他们喜欢的狗狗哈，那我们要同学们来聊一聊了，你们国家的狗狗是怎么样的？最喜欢哪个国家的狗狗？我们美国有泰迪犬，然后泰迪犬的一个叫 poodle， 那个你可以放到包里的那种小，就小老鼠那种小狗感觉，什么小老
小的那种。对，茶杯犬，但是他们也是泰迪的一种的那种，就可以放到包包里，然后可以给他戴项链啊，有很多电影就是可以给他各种装饰品，嗯，觉得这样子就是最帅的狗狗了。那你为什么是藏獒型的呢？你不是他这个型？我是藏獒，我就不需要再来个藏獒啦。哦，你是要那样跟你可以非常搭配的哈。对对，来欧星。啊，我自己我们国家反正比较有名的是牧羊犬，自己为什么喜欢？因为我属羊。在家里呢，他就可以当老爸，我不用关心什么东西。来，帕朗、泰国有那个泰国田园犬，泰国田园犬，他们都没有太多的毛，没有太多的毛，因为泰国很热，他们那就毛不多，然后他们就经常可以用他们的身体啊来扩散，来出汗，皮肤散热。来，我们中国同学说说。赵渊，我喜欢中华田园犬，中华特别喜欢这个名字，嗯，因为我们家是捡了只小土狗，以前去遛狗的时候说你这啥狗啊，我说不知道，就是狗，现在有名字，中华田园犬。我觉得在北京嘛，京巴好像就是地道的北京犬，已经有4000多年的历史了。我现在觉得好像年轻人养的比较少，我在北京看到的都是小区里的老头老太太，走路就是很慢，然后后面就跟着京巴犬，觉得他们特别乖，体型也小小的，作为他们的一个小伙伴儿哈。刚才我们在讨论的环节当中呢，我们的同学们都各抒己见哈，不管你喜欢什么狗，嗯，最终我们的评判权呢还是在我们的观众手里，来拿起你们的投票器。大好，大好，一号，一号，大帅，一号，一号，一号，五号，五号，哇，太出乎意料，其实票数都差不多了，居然，谢谢各位，哇，就多一票啊，巨大的优势，看到没有，看到没有，巨大的优势，哇，耶耶耶，所以在刚才的讨论环节当中哈，贾浩，你现在排在第一。遥遥领先，我不服，我不服，别让你了，我都不服。大家一气呵呵的，我们应该一个一个人上去比评，一个一个上来，对我们谁更好，不能混水，站到台面上可以说话，他大家都能好好看见，就会觉得有都同意是吗？啊，我先来，我先来，都有人先来了，来，那中美先来。在我12岁的时候啊。我爸爸他是一个中国迷啊，他老早就觉得中国肯定会和平崛起，所以他就给我取名叫中美啊。所以在我12岁的时候啊，他就跟我说，你知道吗，中美，你是属狗的，就今年你要全体内裤都要穿红色。你知道吗，为了纪念你是狗狗，我要教你一首歌。一只哈巴狗蹲在大门口，两只黑黝黝像吃热骨头，一只哈巴狗吃完热骨头，尾巴摇一摇向我点点头，尾巴摇一摇向我点点头，汪汪汪汪汪汪汪。我觉得啊，大家觉得这个歌唱得太好了，特别是最后那几句，对吧？就叫得特别像，对不对？好，耗子说啥呢？小心我咬死你。OK， 但是呢，我们在坐上12生肖的这个道路啊，我们也是靠自己的实力。当年，玉帝老爷爷就说，我们要选12生肖了，最后剩下猫狗，然后玉帝就说，你们赶紧报一下才艺呀。狗狗就说我会狗刨，不刨不正。猫咪就说我会抓耗子。狐狸就说3减2等于多少？你们来算一算。然后猫咪就在那拼命的算呢、啊，算呢、啊，算呢、啊，算了好久。但是我们的狗啊，特别是我们美国狗，会算数，就很沮丧的就来了一句 one。然后玉帝瞬间就说哇。哇哇哇！不仅答对，而且还用英语答的。反正就是整个都证明，我们狗是有天才的，我们狗是最美丽的，我们狗是最棒的、最聪明的，我们狗就是12生肖最牛的。哇！我觉得他这个故事编的简直。兼职盲人吃橘子瞎掰，真是。我觉得你这个不准确，你这个狗啊不是牛，是会吹牛。中美是这样的，我说终于明白这个缘由了，猫去抓一下耗子我还可以理解一下，你说你们狗都抓耗子
你干嘛呢，对吧？关你们什么事情？其实景浩说的也没有道理，为什么？没有道理。我们过去说狗拿耗子多管闲事，但是在贵州有一种狗叫雷山狗，人家这个狗啊也抓耗子，而且有的狗还捕鱼啊，可以证明中美他们属的狗潜力还是很大的。啊，我们导师都看不下去了。顺便说一下，就是我们狗呢作为生肖是非常合适的，因为我们一般说狗的时候常常说是戌狗，戌按照中国的天干呢是到了晚上的7点到9点钟，7点到9点钟的时候狗我们在做什么呢？我本身也是属狗的，7点到9点钟的时候狗正是帮助人们守夜的时候，因为狗的视力很好，嗅觉也很好，这个时候就能够帮助人看家护院，保证你家族的平安。而且夏老师一说起来的是我们狗怎么样，狗确实是这个看家护院的好本事，但是呢主要的问题是因为狗没有深度睡眠，它是浅度睡眠，所以它睡眠质量不好啊。我每天都在为了我家人想，为了我妈妈，为了我爸爸，我在想他们的安全，所以我每天睡眠看家护院不太好。这也是个优点哈，有了你大家就觉得很安全了。对，好，谢谢中美。中美的表现大家都看到了哈，其实我觉得属狗真的是挺幸福的哈，包括你看这个狗狗，我们说起来小朋友这么多，每一个小朋友都喜欢狗狗，而且都养过狗狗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要讨论讨论这个狗的幸福生活。接下来谁来挑战？我觉得也该是你了，来，马上溜溜溜一溜了是吗？好，首先我就是刚才被所有的伙伴们以特别高的票数推到第一位的贾浩，谢谢各位，先谢谢啊。接下来呢，我要和大家聊一聊幸福狗。我以前和我的女朋友有一起养金毛，才开始还好，就遛一遛，对吧？给它洗洗澡，然后呢，平常回去逗逗它。到后面画风就变了，怎么变的？我给大家举几个例子。首先，金毛会在家里有可能啊，会随地便便，对吧？每次我的女朋友就过去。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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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小乖乖，小淘气，怎么能够又在这里便便呢？哎呀，妈妈不开心了哟，下次不能这样了哟。转头对着我，贾浩，站着干嘛？赶紧收拾了呀！不是，不是我干的呀！啊，不是我干的。再到后面更过分，有一天金毛把我女朋友的口红咬坏了，一个狗嘴。摸自己的嘴啊，一个嘴巴全是口红，我女朋友又过来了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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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，哎呀，小淘气，怎么又不乖了呢？怎么能够咬妈妈的口红呢？下次不能这样了哟。转头对着我，贾浩，我知道你就是希望我没有口红，你就是嫌我买的口红多。越到后面我越惨，以前我还可以隔三差五吃顿肉，现在只有方便面、馒头、白水。狗呢？狗喝的是营养液、火腿肠。哇，这些特别有营养的东西和我简直没得比，隔三差五给它来个罐头补一补。所以每天晚上睡觉前我都会虔诚的，玉帝啊，下辈子如果投胎，给我留一个幸福狗的位置吧，我求求你们了。浩哥，浩哥，嗨，那你当狗去吧。你看浩哥为什么想当狗？怕狗拿耗子吗？不过也理解，食物总想变成天敌嘛。我现在巴不得我是我家的幸福狗，好吧？哎，我觉得贾浩你太不容易了哈，把自己垫在这个狗底下哈，把这个狗的幸福生活表述得这么的完美，服了吗？没有人怼我吗？没有人怼我，大家就投票吧，选我啊！后面的人不用删了啊！谢谢各位支持啊！选我！我觉得浩浩要是做男朋友，他真的是做的太典范了。顿时，你看，我觉得中美对你的这种感觉就变了，是吧，中美？看到没有，我们美国的姑娘就是特别的主动，对吧？不好意思，我有女朋友了，不好意思。这个狗，它就是幸福，它的地位比人都高。就是我高中的时候，我们家养狗，那我妈她是个妈狗粉。就我同学来我们家做客，就是那个到门口敲门了，我妈妈抱着狗出去，拿着狗爪子，哎呀，快叫哥哥！我同学脑子抽了，直接冲着狗来了一句：“哥。”活得不如狗。哎，我们真的是在美国，我们有一个，就我记得我很小的时候，我和我妈有一次从外面看到一个三狗面包房，
就我们看到这个名字，我们以为哎面包房，我们去买面包晚上吃。然后我们一进去发现，好像不是人的面包房，是狗的面包房。来吧，我有一个朋友，他狗真的很幸福。那他过那个中秋节的时候会有狗月饼，然后过年的时候有狗饺子。然后那个过生日会有狗蛋糕，专门插蜡烛的那种。然后有的时候过一些节日还有狗香槟，酒，对，就是这种生活哇，完全比不了。确实是哈，你看这个狗狗的这个幸福生活，我们大家都不用说哈。前段时间这个排名消费榜上面，你们真的是排在狗后面，先是小孩小朋友们，再是女人，再是狗，然后再是男人，是不是？有没有这个大家有没有这个心得体会？虽然我不养狗啊，但是我看着大家养这狗的这种对主狗的钟爱啊，确实是给狗吃的狗粮比我吃的饭食要贵啊。没错，现在狗粮挺贵的呢哈，还给他们穿衣服穿鞋，还穿个小鞋。我觉得狗比较幸福，因为以前我们家养过一只狗，我们家有两个厕所，一个大厕所全部让给它了。我看出来你也很羡慕狗狗哈，所以说这种现象哈怎么会产生的呢？不光光是狗可爱吧，萨老师。咱们先得说这样的一个问题，就是说我们刚才讲了这么多狗狗的幸福生活，其实并不是我们把狗放在了人的上面，而是呢我们有爱心。你看刚才贾浩刚才所说的他和他女朋友之间的关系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他找了一个真是太可爱的女朋友了。第一点呢，他能够对狗都那么好，那么肯定对他会更好，现在我们对他会更好。他是有爱心的一个女孩子，是吧？老师，我看了这么多期咱们的节目，第一次觉得萨老师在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啊。其实我们那个美国女孩经常爱说一句话，她叫 love me love my dog， 就是你要爱我你就爱我狗，就跟中国那个成语爱屋及乌是一个意思的。其实这个养狗呢对我们个人还是有很多帮助的，我们只是说他的幸福生活。心理学有一种治疗方法就叫做宠物帮助疗法，有大型犬，就是大型犬确实有一个非常好的帮助，因为主人在触摸大型犬的时候，我们的大脑会有内啡肽和多巴胺，就是类似于一种天然吗啡，所以呢它是实际上可以帮助我们预防抑郁症或者预防老年痴呆症、阿兹海默症等等的。所以你应该看到呢，你女朋友在跟狗的交往过程当中其实起到了很多健身的作用。所以你就服了吧啊，你起不到这样的作用。好的，来，谢谢贾浩。那接下来又谁来挑战呢？我，赵院来吧。浩哥一说话，我一定要起来反。现场啊，还跟浩哥一样想变成幸福狗的朋友，大家都醒醒啊！你们以为变成了狗就都有这样的待遇了呀？大家想一想，我们读书的时候，不都是考试狗嘛？这两天啊，有人说我憔悴。期末考试季啊，一只考试狗能不憔悴吗？可是我们考试狗熬了四年，又变成了啥？跟着我的眼光过来，浩哥这样的毕业狗，你看我们浩哥大一的时候站在国旗下宣誓，等我长大了、工作了、毕业了，我一定要挣大钱。结果你看我们浩哥现在呢，能用钱解决的事儿他都解决不了。哎，我刚要说考试狗也好毕业狗也罢，他都比单身狗强啊。前两天我一个朋友跟我说，张悦你别老叫你自己单身狗了。我说为啥呀？他说哎呀，狗哪有活到你这个年纪的。就我那朋友前两天跟我说他脱单了，他不仅脱单了还让我去参加他的脱单 party。 这个时候怎么办？我说不去，下次去，不大气。我呢就高高兴兴的去了，带着我的二胡给他拉了一首结婚进行曲，当然呢是以二胡的风韵慢了一倍的速度演奏的，那个效果呢你们也懂得。太惨了。
那我好心疼你啊！其实我们经常会说哈，我们每天特别累，我们都累成狗了。没想到你更惨，你又累又单身还没钱。然后他们好开心呐、啊，真的。我看不惯你对这个我们赵院的这种。你以为只有那个什么单身狗才苦吗？我加班狗更苦，好不好？谁不加班？您知道加班狗有多苦吗？我前几天找我们老板说，老板您看这一年我做的还不错吧，给我加点薪水吧。您说老板怎么说的？贾浩啊，你说你一年四季都在加班，拿这么多钱哪有时间花呀？就别加薪了啊！我不服气啊，我说老板您这样不厚道啊。我们家有狗和我媳妇儿呀。对啊，老板说等一下，贾浩跟着我来，把我带到了那个窗户边，说你看前面那个二环的大房子，只要你努力加班，明年我可以再买一套。我你说这加班可惨不惨啊？确实是哈，现在你看我们大人要加班，我们的小朋友是不是写作业也要加班啊？有时候、啊、我们学校留作业特别多，每天晚上得能写到9点多。真的、嗯、你们现在虽然说是作业狗，但是我们小学的时候啊，我们那个老师每天就让我们在外面玩，带着我们去了解自然世界，没有作业的。我一到了高中的时候，然后看数学题，我什么都不会，然后就变得真的就是以前不是作业狗吧，这个长大了就真的是没基础，就变得更作业狗了，每天熬到凌晨1、2点。挺好的，我觉得啊，其实小朋友，我觉得现在哈，我们有一个扎实的基础之后哈，以后你们都是我们祖国的栋梁之材。我觉得其实狗也没有很凄惨吧，因为对于我们这些属狗的人来说，其实提到狗就会觉得很亲切，而就我跟我闺蜜呢，就互相把对方都称为傻狗，然后就吃醋。然后他就说啊，你一定要把我的这个昵称也改成这个带狗字儿的。于是他的这个微信备注从此改成叫二狗。这样的人是来公开场合秀恩爱的。对呀、啊，是耍狗的。虐狗吗？拖下去打死啊！拖下去打死、啊。那我就要说了，本人就是传说中的单身狗。我没有觉得单身有什么不好啊，比如说今天有谁看上我了，或者是我看上谁了，不会像你们俩一样觉得相见恨晚，但是不能在一起。作为我们这种单身狗，随时都可以。对呀、啊，你也单身，我也单身，我也单身。那单身反而很幸福。单身狗多苦呀！每到七夕情人节，只要想收到一个信息，哎呀，今天总会有一个人捧着一束玫瑰花站在你的面前。并且对你说，来，麻烦让让，单身狗过得多苦。那单身狗没准也会有很多这个鲜花就来了呀。不，一般来说都给别人送的，都跟我没什么关系。我觉得虽然说可能有人想给你一束花，但是你那种冷漠会让人不敢给你那束花。对，就像你这样，就是别人如果这么刺激我，就拿着花跟我说你让让。我跟他们这么说，恋爱党们，你们举着花的都离我远点儿，都别戳着我，否则我让你们知道什么叫做玫瑰花的葬礼。那个嘴这么毒，你们不单身单谁呀、啊？对吧？赵燕，我也可以帮你脱单呐、啊。来呀，可以帮你呀。要问问两位导师，您刚才说幸福也是狗，现在比惨它也是狗，这什么情况啊？管家老师，刚才这个赵院说累成狗，想累成狗还真不容易，因为在英国的历史当中呢，累成狗只有贵族才能累成狗的，因为他是在英国有一个阿尔弗雷德的国王，这个国王呢他有孩子，他为了锻炼孩子的体质，他让他的王子们亲自去追狗，谁要能追到狗，谁就坐在我身边享用这个晚宴，所以累成狗也很不容易的。这个哲学里面有专门的一个人叫狗人，就是狄俄根尼。狄俄根尼有一种哲学叫做犬儒主义。其实犬儒主义它就是倡导的说，我们人其实在一定程度上可以向狗学习，应该像狗一样的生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比较淳朴，比较单纯，比较纯粹，比较简单，就是说其实我们可以向它学习很多积极的东西。那我们把自己自黑成狗呢，有时候其实也是一个积极的方面。小苏老师，其实我们中国人也最开始也没有自黑，把狗当自黑的事儿，但是后来确实有很多人拿狗来自黑，最有名的呢就是孔子。孔子曾经这样自黑过，说是他在《论语》里面这样讲到哈，说孔子跑到郑国去了，然后到那个地方呢就跟
跟弟子们失散了，然后那弟子们就找他，其中有一个叫冉求的就找说有没有人看过我老师啊，想一想有没有陌生人到我们这里来呢，证人就对他说东门倒是有那么一个陌生人来了，这个人呢就是累累似丧家之狗。哎呀，冉求一想这个人好像我觉得很眼熟啊，于是赶紧跑过去了，一看果然是自己的老师孔子在那儿，然后他就把这句话跟孔子讲了。哎，孔子就说哎，形状威也，就是这个长得什么样这个不是什么很重要的事情，累累如丧家之犬，然在然在，就是意思是我那时候真的就像是丧家之犬呐、啊。所以你看，圣人都能够拿狗来自黑，那么呢，我们自己拿狗说说我们自己的话呢，也不算什么新鲜事了。嗯。今天呢，其实我是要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和我们家狗的事儿。我要讲的是忠诚的狗。就是提到忠诚，你们可能会觉得是要哭泣很悲伤的那种吗？其实也不是，我就其实是前两年我在我们家小区散步，然后我就走啊走啊走啊，发现远处有一只金毛，对，我本身就特别喜欢狗啊，然后我就过去跟狗玩啊，玩得特别好，然后它的主人呢是一个大帅哥，然后狗也特别喜欢我，我们俩玩得特别好的时候，它的主人就说哎，我看我们家狗还挺喜欢你的，要不然你把它拉走吧，我看这狗还认不认主人了，没想太多啊，我就拉走了。没想到刚走了二三十米，然后它的男主人就在对面吹了口哨：“旺财回来！”你知道这狗劲儿多大吗？我直接就被拉倒了。哇！我当时真的超尴尬的，然后我当时就应该告他化妆费和精神损失费，但是没想到，因为我们俩住在一个小区，然后那几天他就给我送药啊、送饭啊。陪我去包扎啊，然后这一来二去的，我们俩竟然擦出了爱情的火花。当然了，主要是因为我长得美啊，不知道不知道，单身狗是不是又学会了一招？我在一个广场上偶遇了我小学时候暗恋的学长，就跟人家打招呼，哎呦好久不见，现在好帅啊，在哪里上班啊？然后我家狗就一直咬那个学长，到最后学长的裤腿都被咬烂了。后来回去之后，学长就把我微信拉黑了。我都在想，是不是我的男朋友附在了狗身上，然后借着狗的名义去吃醋。但是自从我成了家里的女主人以后，哎呀，这狗给我真气的呀！每次他要是再带着我们家狗出去撩妹，要不然就是美女的丝袜被狗抓破了，要不然就是美女的大白腿被抠掉两块皮，真的太得劲了，真的。其实狗狗呀，它调皮也就这一两年，往后的每一年呢，它都是走向疲惫和衰老的。所以我觉得我们还是要善始善终的去对待它们，你们说对不对啊？对啊，之前我有听到一个报道，就是有一个狗狗和它的主人失散了，狗狗呢就从西海岸追到了东海岸，找到了它的主人，时间有几个月，然后就是很感人，就是狗狗真的好忠诚啊，很忠诚啊。我还看到最近还看到一个新闻是，狗的主人去爬山逮着狗，然后是摔倒了，但是因为是晚上下的雪很大，人家是救不了那狗狗。将近24小时一直抱着主人，用他自己身体的暖和就是救了他。我要哭了。好善待你们家狗狗哈。嗯，我们现场的这个观众朋友们呢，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哈，这个狗狗是我们的这个朋友哈。来，哎，那边那位美女，就我家狗狗叫巴顿，然后呢他就是特别调皮，总是爱四处乱跑。就有一次的时候，我们去一个餐厅聚会，他不让狗狗进，但是还好门口有那些看狗的师傅，我就放心的进去了，然后我就胡吃海喝好几个小时，然后我就看那看狗师傅特别慌张的跑进来跟我说巴顿不见了。哎呦，我当时真的吓坏了，我赶紧出去找，我找了得有两条街，我当时还是找遍了没找到，包着眼泪回到车旁的时候，我听见一阵那个呜咽的声音，我喊了一声他就扑到我怀里，然后我当时眼泪一下就出来了，我就搂着他，我心里确实是五味杂陈，我就突然想到美国犬证上的一句话，说你有你的世界，但是呢他的世界里只有你。狗类确实是比较忠诚的动物，这个确实是值得人类去学习的。因为狗在成长过程当中呢，它有一个关键期，在这个关键期中呢，凡是对狗
亲密照顾的人，他都会第一的视为你是最亲密的人。所以即使他后来更换主人了，他对第一个主人也是非常好的。我们要很多要向他们去学习的这样的忠诚的方面。狗跟人类的融合跟其他动物不一样，狗是作为人的伴侣一起打猎的。最初人驯养狗是干嘛的？并不是当宠物，而是要我们打猎的时候狗跟我们一起去狩猎。于是狗就有这样一种看法，它跟人的关系是合作关系。你的家就是我的家，这是我的家，这不是光是你一个人的事儿，是吧？所以呢，就是比如你出门了，我还要顶梁立柱呢，我在家里面我得把这事儿撑起来。这样它对人类的忠诚度呢也就不同。接下来谁挑战？你不上来都不好意思了吧？来，太郎有请。我今天呢来讲一讲啊，关于狗的智商和情商是很高的。那我家里呢，我们家是泰国的，你们知道吧？那我们家呢，就是打招呼都是萨瓦迪卡，萨瓦迪克拉，是这样的。所以呢，我们的狗狗呢，就是这不是手这样吗？它就很聪明。萨瓦迪卡。然后有三种狗啊。我是认为情商特别高的。第一种呢是这种狗就是算是示弱狗，比如说它在家里偷吃了东西，你过去训它，哎，是不是你吃的？它呢第一时间就会啊，突然之间就躺地下了，然后肚子朝天，然后舌头一吐，他就第一时间跟你认错。这种狗呢就特别聪明，情商非常高。第二种狗叫演技狗，这种狗呢是怎么着？他把家里全弄乱了，你带着狗粮过去，哎，快吃饭嘞，然后他就跑，是不是你把家弄乱的？来，快吃饭啊！是不是你把家弄乱的？他就很无辜，就感觉没有他的事儿，你知道吗？这种狗也情商特别高。还有第三种狗，这种狗是心机狗。你说二哈大家都知道是吧，会嚎。两只二哈把家里全部弄乱了，主人一过来，是不是你们把家里弄乱的？其中一只二哈，不是我是他的。哎，另一只狗一看，到底是不是你们俩弄的？是我们错。哎，这种三只狗都属于情商特别高的。然后我就想为狗狗啊唱一首《命运汪想曲》。汪汪汪汪，汪汪汪汪。哎呀妈！还有什么方面可以体现出我们狗的聪明呢？我觉得狗狗在学习方面是特别棒。有几只狗，我看了视频，就是真正的把马桶盖给打开，然后坐上面，然后完事儿之后把它有盖上，然后自己还冲马桶。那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呢，怎么样体现出哪些方面体现出我们狗狗很聪明？我家养了一个萨摩，就是它时间观念特别强，就是每天早上6点多钟吧，就是它就去叫你，让你去遛它。有一次呢，站在那个我们家就厨房有个表，它站那块看表，不知道是真能看懂假看懂，反正它看，提醒你嘛。对。我们家狗就是，比如说我妈在卫生间洗衣服呢，然后我弟弟哭了，它就马上跑到卫生间门口蹲着，意思是你孩哭了，你赶快去看看。你妈归它管。看见一个泰迪狗，然后他就追着那小孩，那小孩刚下来，那个狗就把小孩的滑板车骑走了。啊！真是训练有素哈，还会骑滑板车。刚才说了这么多，其实有体现这个狗智商高的，也有体现这个狗情商高的。那到底这狗到底是智商高还是情商高呢？家里的大人要是想就是打小孩，小孩不听话的时候，狗都会挡在前面，就不要打宝宝。所以我觉得情商还是挺高的。
像我家那金毛，我说嘿，狗腿子，去把我那拖鞋叼过来。他不会，不会，完全不会甩我。但是我女朋友一开门回家，就过去自己就把拖鞋叼过来了。聪明的，理论上说呢，所有的动物和人类都可以有智商，但是情商呢，它这个词其实一般是指人类的，因为它有需要有自我觉察的能力，需要人际检索的能力，而这些呢，一般我们不涉及到动物。但是呢，我们为什么经常都会觉得狗的情商比较高呢？它其实是狗跟我们比较亲密，所以我们更多的时候拟人化的。那么狗呢，确实在一定程度上对于主人的情绪检索能力是比较强的。比如说呢，像这个蒋浩说了，说我每次回去的时候，哎，他对我态度可能不好，但是对我女朋友态度好，因为他是在训练过程当中的，他发现他对你态度不好的时候，你女朋友也很开心，反而你也很开心，所以这样子呢，造成了大家就是他检索到你们的情绪，他逐渐的去强化他这样的一个方式了。好，那感谢帕朗哈，那只剩欧盟西了。我觉得你们说的一点儿也不怎么样。这样吧，我还有很多优势，狗狗的优势我要展示出来，要不我画室夸狗。好，欧盟西总结发言哈。第一个例子，狗狗在挑高方面特别占优势，因为狗既能挑墙，对不对？第二个例子，狗狗还可以当医生，因为有狗体膏药，对不对？第三个例子，狗还可以当军人，你们信不信？因为有狗头军师这个牌子，对不对？而且刚刚说情商，狗狗的情商也特别高，因为好狗不挡路，对不对？然后最后，狗是特别好找别人当朋友，连狐狸，你们知道大家都讨厌的一个动物，特别坏的一个动物，它都可以成好朋友，这样才会有狐朋狗友，对不对？你看我这些例子牛不牛？坦白讲，很硬，太好，太菜了。你这位怎么了？我觉得不 OK。看看你这样的怎么样？我觉得不行。浩哥上，我上去就太不给他面子了。浩哥上。举个例子，大家都觉得人是长得最好看的，像我长得很帅，哎，你也长得很帅，姑娘们长得很美，但是狗是所有动物里边唯一长相能够和人媲美的，因为有个成语叫做人模狗样，对吧？来举个例子，大家都知道鸡是可以打架的，对吧？大家也知道狗是可以走路的，对吧？那么你们听过斗鸡斗狗吗？对。其实有句俗话叫做狗嘴里吐不出象牙，其实它是一个公益广告。为什么？因为狗狗说没有买卖就没有杀害，我承诺我的嘴巴里边绝对不吐象牙，所以这是一个保护大象的广告。来举个例子，大兄弟，我要解救你。给你大兄弟。好，谢谢。来举个例子，接下来轮到你们的小可爱举例子了。我觉得呀，狗还特别倡导夫妻生活和谐美满，因为有这样一句话叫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很尴尬，很尴尬。来来来，我要告诉大家，狗的胆子特别大，特别勇于开拓，而且见不得那些脏东西，因为从古到今这句话叫做狗胆包天，和包青天的胆子一样大啊！来，掌声掌声掌声。我们都知道每年的3月15号是消费者权益保护日，也就是打假日。那狗呢，也是第一个在动物界提出倡导打假的动物，因为有这样一句话叫挂羊头卖狗肉。掌声。有句俗话说得好啊，好狗不挡道啊，对吧？这句话说得特别好，说过了吗？说过了，说过了。我们换一个，我们换一个。说过了。那我接着跟你来 PK 吧。好，狗是一个非常积极的前进主义者、完美主义者，对不对？因为有一个词叫做狗尾续貂，对吧？我觉得狗啊，在动物界和它还特别有艺术修养，因为它会跳舞，因为有这样一句话叫鸡飞狗跳。还有一个词就是狗呢
见过了世事变迁，时代变化，所以有一个词叫做白云苍狗。谁来救我啊？快快快，谁来救我？蔡朗，快过来救我！我救你！英雄救美，大家给他掌声！肉包子砸狗，有去无回。我是肉包子，我有去无回了。所以最终获胜的是帕朗，恭喜帕朗。其实刚才我们的这个同学们表现的都非常不错。狗年旺旺，下课喽！谢谢，谢谢各位。来来来，给你，还有吗？哎呀呀呀！好，大朋友，大朋友，好，不，给这个。